兄弟们，买宝马车第一个衷心建议啊，就是车上有一个后期的异味和异响的状况来源，得提前规避一下。就是咱们车主副驾驶座椅底下那个空调出风口，这个位置原车就这样的，敞开的、裸露的，没有任何保护，关键比脚垫它还要低，你看到了吧？所以时间一长，很容易被脚踢进一些石子儿、垃圾、零食、玩具。那这个管道还是向下走的，所以掉进之后你掏不出来。只要空调一开，那个异响跟异味全来了。所以这个位置的保护罩，我认为还是非常有必要的啊。它是不锈钢材质的，上面是盖板，前面是挡瓦，后面是3M 胶啊。你撕开之后往上一粘就可以了，看到吧？效果很显著啊，就是帮你挡住一些石子儿、异物，而且这上面是有网的，所以说并不挡风。这个出风口并不是个例，宝马全系都有，35系那个更扁一点，但是X597是一样的。所以保护罩的造型略有不同，颜色也有3个，但是我觉得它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得买一个。如果你还没有的话，赶紧去挑一个。